有请小沈阳。大海这首歌是经典中的经典，今天晚上我唱给你听。开启欧林尊享时刻，有请小沈阳秉志拍摄。慢慢消失的你，本来模糊的脸竟然渐渐清晰，想要说些什么又不知从何说起，只有把它放在心底。茫然走在海边，看那潮来潮去，徒劳无功想把每朵浪花激情，想要说声爱你却被吹散在风里，茫然回头你在哪里。如果大海能够换回曾经的爱，就让我用一生等待。如果深情往事你不再留，就让它随风遥远。如果大海能够带走我的哀愁，就像带走每条河流，所有受过的伤，所有流过的泪，我的爱请全部带走。在海边看那潮来潮去，徒劳无功想把每朵浪花激情，想要说声爱你却被吹散在风里，茫然回头你在哪里。如果大海能够换回曾经的爱，就让我用一生等待。如果深情往事你不再留恋，就让它随风飘远。如果大海能够带走我的哀愁，就像带走每条河流，所有受过的伤，所有流过的泪，我的爱请全部带走。如果大海能够换回曾经的爱，就让我用一生等待。如果深情往事你不再留恋，就让它随风飘远。如果大海能够带走我的哀愁，就像带走每条河流，所有受过的伤，所有流过的泪，我的爱
走多远的路程，经过多少年才能走到终点，梦想需要多久的时间，多少血和泪才能慢慢实现。天地间任我展翅高飞，谁说那是天真的雨，走多远的路程，经过多少个才能走到终点，想需要多久的时间，多少血和泪才能慢慢实现。天地间任我说那是天真的雨，风中挥舞狂乱的双手，写下灿烂的诗篇，不管有多么疲倦，少年闯梦世界多变迁，迎接光辉岁月，为他一生奉献。那很摇滚。违和感的是觉得什么陈赫跪地的时候出来的应该是黄贯中和叶世荣。你唱 Beyond 的歌，结果帮唱的不是比前 Beyond 的成员啊。我选了这首歌来了之后，他们 Beyond 来了。而且我真的非常感谢杨哥，我刚才在下面跟我的朋友说，我说这个我已经忘记我的歌要怎么唱了。我就刚才准备的时候，我说杨哥，完了，垮了，我歌已经忘了怎么唱了。杨哥拿着手机，啊，是吗？学得很像哦。没有事儿。我的心态，我整个人心态一下好了。
那你就不关心一下今天就前 Beyond 的两位成员是为谁而来吗？为我的好兄弟季柯。充分证明了拿人家的手短，收了季柯的一个乒乓球，说话的时候气都少了一半。确实非常非常喜欢听陈赫唱歌嘛，然后小沈阳哥也是我第一次现场听你唱歌，我相信这首歌唱完以后大家又会再掀起一波新的高潮吧。尤其他的打扮，你看他这个小沈阳先生，你的衣服比陈赫还要 rocker 哎。对，我走得再近一点就扎到我了。对呀，穿得很摇滚但是特别文艺。哎，沈阳，沈阳，那个皮裤会不会不透气啊？你看于毅今天穿得很文艺，于毅之前也唱了摇滚 rocker 是吧？于毅今天觉得他们俩唱得怎么样？唱得非常燃啊，我们都站起来了。哎，我一直觉得师弟陈赫一直在低估自己的演唱能力，他的音准和音高真的非常棒，真的非常好，和气息非常好。一直不敢唱，因为我很喜欢 Beyond， 但一直不敢唱 Beyond 的歌，就是因为 Beyond 的歌大部分的就是最高的地方我根本唱不上去。杨哥就在旁边跟我说，你是你就冲，你别管，别想那么多，冲，就不要放弃，我们永远就是那像刚才其实我第一次最后我是跟着杨哥一起吼的，因为我知道有他帮我在唱，那我就算垮掉那他至少还有他。其实赫刚才有一段是你自己唱的，咱们定的是咱们两个合着唱的，那一段是你自己唱的，我就故意丢给你，把我吓坏了刚才。真的，但是你唱上去了。因为在上一期的时候小沈阳是我们的季军，所以这一次你有没有把就是拿名次的这个经验向陈赫传授一下？因为陈赫已经是歌王了，如果按原则来讲的话他今天晚上就是歌王。哇，对对，我们俩为什么是按照我们的规则，我们是跨界歌王，我们俩都是跨界。好有自信啊。来来来看看、这个、这是一包袱但没想啊。包袱简单简单，想了想了好多，不是想了，刚才有人有几个你们自己带来的人在鼓掌。当然我们今天每一位帮唱嘉宾都要为竞演选手来拉票，而且都是要用唱歌的方式拉票。我跟沈阳说一个秘密啊，之前陈赫说舞台上最不愿意碰到两个人，一个是谢娜，还有一个是于毅。还好一哥没唱，你让人垮了。刚才杰哥上来我已经垮的已经垮了一半，嗡嗡的，我跟你讲、啊、垮的。张杰一上垮一半，于毅一上基本全垮掉，全垮掉，真的。你这样，杨仔，你要不然就唱一唱于毅的歌，唱一唱谢娜的歌 ，PK 一下他们两个人，杀一杀他们的锐气。难道你不会唱《菠萝菠萝蜜》吗？谢娜的歌我不会唱，我只会唱张杰的歌。我先唱于大哥的歌，好吧？对。我俩太不公平，爱和恨全由你操纵。可今天我已离不开你，不管你爱不爱我。哇，他的音准好准哦。接下来唱一唱谢娜的家属张杰的歌。早已该放手这无休的阴谋，玩笑已过半，不由不该。路还有汗流，梦还没有腐朽，命运到最后，记得勿忘心安。这两首歌为陈赫很加分呢。还有谁？今天我觉得真的是好朋友来帮忙，让我们都能够醉在你们的歌声里，所以谢谢沈阳，谢谢你现在。